女子天团 SH 一在近日迎来出道17周年，三个女孩子重聚在一起，开了一场免费万人户外17音乐会，与歌迷一起庆生。自2001年发布首张专辑出道 SH与歌迷们一路互相扶持，至今迈向17岁，他们的音乐成为这场青春旅行的最佳见证。一首 Superstar 承载着无数歌迷的青春岁月，也记录着 SH 一从三个普通女孩走向 Superstar 的漫漫时光。在音乐会上，由清风创作的单曲17首次亮相， MV 更是引起无数歌迷穿越17年点点滴滴感动落泪。 Selena 在 SH一新歌17 MV 中勇敢演出当年拍戏时爆炸场景，摘自 YouTube， 戴上假发，换上刚出道时的衣服，三个女孩子仿佛回到17年前。田馥甄感性的说，很多场景都历历在目，仿佛像昨天才发生的那样清晰，但时间其实又已经过了许久，心中有无限的感慨感动和感激。人家喧笑说，陈嘉桦戴上假发走路方式立刻变了，我们全都疯狂大笑，他完全就是17年前那个小伙子，还一直撩妹，女人味全没了。 He 说，诚挚邀请所有歌迷朋友一起陪 SH 一搭上这班回忆列车，这辆列车会不断的前行。